你给娃子在哪放个打死的？也放。你把娃打死以后都放过什么地方？可能弟弟都在这个里面啊。恶毒继母将8岁继子用斧头打死，然后分解四肢抛到野外，身体藏入洗衣机。他说他这么做是因为继子偷了他的钱，知情人却说他这么做只因继子偷吃了他给自己女儿留的鸡爪。全体村民写联名信，按手印恳请法院判他死刑，立即执行。不杀不足以平民愤，我们决定要求对凶手朱红霞处以死刑，并立即执行。大家好，我是真爱善良的鹏。恶毒后妈一直是文艺作品不可或缺的反面角色，从古至今，从西方到东方，那老多了。比如说，恶毒皇后要死白雪公主，后妈虐待灰闺女，雪姨赶走依萍，慈禧毒杀光绪。慈禧准确来说呢，不应该算是传统意义上的后妈，光绪属于是过继过去的。除此之外呢，她还是光绪的大娘加这个大姨。历史上这么多以恶毒名垂青史的后妈，都他妈不如今天案件这位后妈恶毒啊！咱们马上进入案件，好好说说这位后妈的滔天罪行。案件发生在山西省运城市夏县姚峰镇南关村，村里住着这个老樊家一家。男主人樊某文有一个8岁的儿子，他呀现在是二婚，二婚的妻子叫做朱红霞。朱红霞之前也有个闺女，同样是8岁，闺女由他的父母抚养，没有带在身边。樊某文这个8岁的儿子，小名叫做强强，判给他抚养了，但都是由住在一起的父母看管。平时呢，在一所私立小学住校，跟这个后妈没啥交集。此时啊，是2012年的7月12日，孩子刚放暑假没几天，他天天在家了，才与这个朱红霞，他这个后妈交集多了起来。这天晚上挺晚了，强强还没回家，家里人就挺着急，奶奶、爸爸、继母都去寻找，找了一宿没找着。第二天发动全村老少爷们一起找，又找了2天，还是没找着。这孩子哪儿去了呢？樊某文心就想了，完了，多数是被人贩子拐跑了，又以为呀是去河边被水给冲走了。在这期间呢，突然闻到住的那个屋里有股奇怪的臭味，但孩子丢了，一心想着找孩子的事儿，臭味也没放在心上。过了半天，臭味就没了。又过了1天，这个臭味在院子里出现了。强强奶奶发现这个臭味是从房顶上飘下来的，他们这个房子呀修了阶梯了，能从院子里直接走到房顶。奶奶就上去了，循着臭味她找了过去，接着她看到的一幕让她是瘫倒在地呀，眼前出现了一具尸体，而且是没有了4肢的尸身呐。她也马上辨认出不是别人啊，正是失踪了几天自己的大孙子强强。他嗷的一声是放声大哭，引来了家人邻居，见此惨状赶忙报警。樊家一家人陷入了剧烈的悲痛之中，他们预料到孩子可能出事了，可没想到会这么惨呐！怎么被杀了呢？怎么又给分了呢？是哪个仇人干的吗？可他们都是普普通通老实本分的农民，怎么会惹这么凶狠的仇人呢？警方介入调查，很快将樊某文的妻子，也就是受害人的继母列入了重点怀疑对象。在警方的巨大压力下，继母朱红霞很快承认，没错，孩子就是他杀的，身体也是他分解的。朱红霞现年27，初中文化，职业就是农民，平常收点菜，去镇上卖菜。之前有过一段婚姻，离婚的原因是丈夫家暴。2011年，她跟樊某文结婚，樊某文为人老实本分，在外做生意，对她也挺好的。她说了，她跟受害者强强没什么矛盾，就是放暑假了吧，强强在家的时候偷摸的拿她的钱去外面乱花。7月12日这天下午5点来钟，她将强强从外面叫了回家，叫到了房顶上，在这块教育强强，教育他不能偷钱。此时家里没人，樊某文在外面做生意，樊某文的父亲生病住院了，老太太去陪护去了，他就抽这个家里一个人没在的这个空档教育孩子呀。拿啥教育的？拿斧子。打死之后他得处理呀，他就用斧子还有家里的菜刀把强强给分解了。4肢他骑着摩托车扔到了野外，然后把强强的身体先是塞进了
洗衣机里面藏着。到了晚上，奶奶回来了，找不着孩子，还问他呢，他说没看着。奶奶着急了，打电话叫回来樊某飞一起找孩子。朱红霞也假意着急，跟着一起找。他怕孩子在洗衣机里头被发现，万一洗衣服呢，就趁着家人在外面找孩子这个空档，将孩子的身体从洗衣机里拿了出来，塞进了他们卧室的电视柜里面。晚上，他和樊某飞就是在这屋里头睡的。樊某飞不知道自己焦急寻找的儿子就在离自己几米远的柜子之中啊。7月13日，樊某飞在屋里头闻到了臭味了，于是朱红霞又趁着他们出去找孩子，把强强的身体拿了出来，放在了房顶上，用杂草啊、破烂啊给掩盖上了，直到7月14日被强强奶奶发现的。2013年3月21日，过去半年了，运城市中级人民法院正式开庭审理此案。以上对案情的描述都是朱红霞在庭上自己对罪行的供认。他还说了，他打强强就是为了教育他别偷钱，没想到失手给打死了。法官根本无法认同他的说法，见此辩解没用，他又将原因推给了第一段婚姻上来。他说前夫经常对他家暴，甚至还用刀砍过他，这才让他的心理比较扭曲。辩护人也想尽办法想挽留他的狗命啊！辩护人说了，他是在警方没有找到确切证据，没有将他列为嫌疑人的时候，他就交代了罪行，所以他这属于是自首，有自首情节，应该酌情予以轻判呐。因为教育孩子初衷是好的，但一时气愤，又因为之前有过惨痛的经历，心理比较扭曲，所以没控制住自己，致使杀了孩子，事后又自首了，这不能判死刑了吧？可真如他所说的那样吗？警方早就对整个案件进行了全方位的调查，为啥半年之后才开庭啊？这段时间就是在找证据呀。死者的奶奶、还有姑奶等亲属以及村民都能证明，平常的日子里，朱红霞对强强就从来没有过好气儿，只要有一点事儿，他就会对强强是大发雷霆，以至于强强对朱红霞十分的惧怕。案发前一天，朱红霞买了一些鸡爪，是打算做好了带回娘家给自己的亲闺女吃的，没想到被强强偷吃了几个。因为此事，朱红霞大骂过强强。强强的姑奶奶提到此事，那是声泪俱下呀。他就给我嫌我孩子吃着他鸡爪，他就给我打的，他打我，他还说爹爹跟我分尸呀，跟我打死还分尸吗？你们这叫人心疼不心疼呀？从此也可以看出他对强强的恨那不是一天两天的了。然后他又挑了一个家里没人的时候把孩子叫回来，说要教育到杀死，杀完之后又是分解又是藏尸抛尸。公诉人认为他这就是蓄谋已久的谋杀，所以公诉人的建议是判处他故意杀人罪，刑罚死刑。他此刻还有一个希望，那就是获得受害者家属的谅解，也就是他的老公樊某文的谅解。更对不起我亲爱的老公。还有吗？我恳请法官恳请我的老公伸出双手，能救我，能拉我一把。还拉你一把，恨不得把你给劈了啊！樊某文瞪着他，眼睛都冒出了血呀。他不仅不可能原谅他，他还拿出了一封请愿书，是全村村民联名按手印的请愿书。村民的意思没别的，就是判处这个恶毒的后妈死刑，并且要立即执行啊，为可怜的强强偿命。2013年4月12日，运城市中级法院作出一审判决，法院认为朱红霞的自首是成立的，但是朱红霞作案手段极其残忍，犯罪性质极其恶劣，后果严重，社会影响极坏，虽系自首，不足以对其从轻处罚，判处被告人朱红霞死刑，剥夺政治权利终身。朱红霞不服判决，提出上诉，二审维持原判。2014年8月29日，朱红霞被执行了死刑。杀得好啊！案件到此全部结束。恶毒与愚蠢一起淋漓尽致地体现在了朱红霞的身上啊！当然了，不是每个继母、每个后妈都跟朱红霞一样恶毒，但重组家庭之间的这个关系，它就很微妙，很难拿捏，也经常因为继父母和继子女之间关系相处不好，让重组家庭是再次破裂啊，再重组再破裂，给婚姻登记处嘛刷 KPI 呀。像刘梅、夏东海那样好的后爹后妈，可能只存在于电视剧，而且只存在于情景喜剧之中啊。幼无幼，以及人之幼，那得是这个幼不能跟自己的幼有利害冲突，要不然幼那就不是幼，那是仇了。秦欢尽在报告连，咱们下期见。